哎呀，真的是没有。不过没有关系哈，那个还有意大利那个俄罗斯歌里面呢，还有好几首很有名的歌曲，一个叫《小红梅》。啦啦啦哩哩，啦啦啦啦啦哩哩，啦啦哩啦啦啦啦啦啦啦哩，啦啦啦啦哩啦啦哩啦啦啦哩，啦啦啦哩哩啦啦啦啦哩。很美的歌啊，你们有机会去学这首歌，叫《小红梅》。然后另外有一首歌，另外一首歌你们也可以学的哈，在莫斯科郊外的晚上，很美很美的歌啊，很美的歌。对，对对，那只要有俄罗斯的电影的话，这首歌一定会被放到里面去。好，怎么唱呢？怎么唱了？莫斯科郊外白云，哒哒滴哒哒哒哒滴哒哒，啦啦啦啦啦啦啦滴，哒啦啦啦啦。啦啦滴滴啦啦，啦啦滴啦啦滴啦啦，就是这样的歌，很美哈，很好听。你们有机会的话，这首歌也去学。那苏联歌曲里面还有一首非常有名。